得了書經的指引，然而看得透，不再自困，但各有分數，不再像以往那麼笨，沒淚痕，輕快笑着行。早注定你富或貧，是錯永不對，真永是真，真永是真。任你怎說，安守我本分，始終相信沉默是金，是非有公理。10月放無分別人。